对强野生大熊猫暴打野外柴，被其他雄性大熊猫欺负后，蛰伏数年，亲自报仇，将对方打得奄奄一息。秦岭小霸王虎子的雄声能有多彪悍？虎子是一种出生在野外、生长在野外，也死在野外的大熊猫。它的妈妈是著名的野生熊猫娇娇，也是潘文石教授在野外时的重点研究对象。被虎子长到2岁时，他被妈妈赶出了家门。从这个时候开始，虎子开始了独居的生活。年幼的虎子不懂规矩，闯入了另一只大熊猫老詹的领地，被对方暴揍一顿。之后，虎子又在野外遇见了几只柴，对方看虎子年幼，对他展开了攻击。最终也是潘老的团队从柴的手中救下了虎子。此时的虎子身受重伤，潘老一行人立马将虎子带到了救助基地，最终将虎子治好，并重新放归野外。重返家园的虎子再次看到柴时，立马冲了上去，把对方揍了一顿。这次虎子胜利了。这时正值成年的虎子又碰到了自己的老对手老詹，为了报当时的血海深仇，虎子和老詹展开了战斗。最终老詹被年轻的虎子打得奄奄一息，救助人员发现后，立马将老詹带到了救助基地。虎子也从这个时候开始成为了这个山头的霸王，凭借着自己强悍的战斗力，成功的交配，并拥有自己的孩子。